可以喊 uncle 了，谢谢。哎，大声点啊！哦，特猛特猛，就一二三，开始。你们好好没有秩序可言啊！到底是再一首还是 uncle？ 再一首的话，你要去吧台点。哦，你们不懂吗？啊，就再一首啊！啊，这算了算了。妈的嘞！啊，一二三 uncle， 哎，一二三。对，是要这种的，这种才是比较标准的。我们没有 read 这首。好了，那我们就有请杰伦为大家带来这首《可爱女人》。耶！我不是。